阿难，如常一种，所言善恶无忌三性，生成法宅。阿难，现在我再给你讲这个一缘法尘这个道理。无常意中啊，你这个常常在意中里头啊，所言所缘，这个缘呢它是攀缘的缘。所以我们修道的人呢，最要避免的就是攀缘。这个攀缘心一有啊，就是障道的因缘，由这个第六意识啊，它作怪，生出一种攀缘心呢，你很不容易修道。你做多少的善事，你用攀缘心来做，那都是假的。你就度了多少众生，你用攀缘心来度众生，那也是假的。所以呀、啊，这个你恶难呢、啊，你常在你这个意里头啊，所缘的有这个善性、恶性和无忌性。善性呢，就是一切的善法；恶性呢，就是一切的恶法。无忌性呢，就是非善非恶，也不是善也不是恶，平平常常的，这叫无忌，这叫无忌性。由这三种的性生成法宅，由这个善性、恶性和无忌性这三种的性里边呢，生成这个法尘。有这个法尘，这个法不是这个佛法的法，是法尘啊，宅而有一定的规律，生出来这个法尘。佛法为佛即心所生，为当离心别有方所。这个意所缘的这种的法，这个法呀，你说它是就在心里所称出来的这个法，还是在离开你的这个心，这个心就是第六意识，就是那个意，别有方所，离开你这个第六意识，另外它有一个方向和住所吗？啊，你讲你的意思怎么样啊？讲一讲啊，恶难。这恶难呢，现在啊，莫测高深，对佛的境界，他不敢窥测了，不敢讲了。所以呀、啊。佛在这个问了之后，恶难也没有回答，所以佛也有叫了一声恶难。为什么他叫一声恶难呢？就是叫恶难来注意听他的话，不然的时候他说出来恶难又睡着了，你说也白说了，没有人听了啊。所以他叫恶难，叫了一声恶难，这把恶难呢从梦中给惊醒了，梦不会再去睡觉了。所以啊，恶难，绕寂心者如在飞尘，飞心所缘，云何成处？
要记心者，你说这个法就是从心里生出来的，就是心，就是第六这个意识。法在非尘，在你心里生出，这和不是尘了啊，与尘没有关系啊。非心所缘，既然不是尘，你那个心本来是圆那个沉静啊，那么不是尘，你心也圆不到了。既然圆不到，你连圆都圆不圆，没有地方圆，又怎么能有一个地方呢？所以呀、啊，这些这一圆法没有一个地方的。要离欲心别有方所，在法自性非知非知啊。说是啊，要离欲心，离开这个心，这个法呢别有方所，另外有个地方。那么另外有个地方，可是这个法自性，那个法的他自己的性，未知非知，他知不知道他自己是法呢？啊，他知道他是法，不知道他是法呢？你讲啊。知在明心，一如非尘，通他心量，即如即心，云何如心？更二于汝，知在明心。如果你说这个法他知道，有知觉的，有知觉，这个就叫心，知在明心，一如非尘啊。那么心他就没离开你，意呀、啊、没离开你，没离开你就不是尘。这个意当个离意讲，心没有离开你，没有离开你，那它就不是尘。通他心量，即如即心。你要说啊，这个是心，和其他人那个心量是一样的，不，这个法尘。即如即心，那么你在你这个心里头，云何汝心更二于汝？你这样讲，说是啊，这个知道啊，和其他的人的心量一样的，那么就在你这儿，就是你的心，云何汝心？你怎么可以说你这个心更二于汝，和你分成两个呢？嗯，要知道就是心，心，他怎么会和你分成两个呢？要非知者，你要说他不知道啊。要非知者，此尘既非色声香味，离合冷暖。即虚空相，当于何在？要非知者，你说这个尘呢，照我前面这个道理这么样一讲，你又说他不知道。此尘既非，那不知道这个尘，也不是色声香味。和前面呢那五尘的境界不同，那么他这是个法尘，也没有色，也没有声，也没有香，也没有味啊。离合冷暖，也没有这个触觉所知道的离和合和冷和暖这种的觉，即虚空相，他也没有个虚空相，虚空还有个虚空相啊，当于何在？你说这个法在什么地方啊？在什么地方？在问若难，这回若难呢啊。
什么也不敢讲话了。今于塞空都表示不应人间，更有空外，心非所缘，处从随力。今于塞空啊，现在在这个塞空这两种的尘相都无表示，在塞上这个法尘也没有表示，在空里边他也没有表示，不应人间，更有空外，不应该啊在人间呢、啊、更有空外，心非所缘的，在这空的外边又啊心也不能啊缘他这种的法尘，处从随力。那么这个法它的处所在什么地方建立呢？啊，是谁给它建立的呢？是故当知法在于心，具无处所，在意于法，二处虚妄，本非因缘，非自然性。因为这个，所以你恶难，你应该知道这个法这种规律与这个心具无处所，这两种也是没有处所的，没有什么地方啊可以找的。在意与法呀，这个意缘法这种的道理呀，二处虚妄，这两个处所也都是假的，本非因缘，非自然性，也是从如来藏的妙真如性里头啊一种环网所化现的。福次恶难，云何十八戒本如来藏妙真如性？释迦牟尼佛也对恶难说，说什么呢？说怎么叫十八戒也都是如来藏妙真如性呢？这十八戒，什么叫十八戒呢？这十八戒就是眼耳鼻舌身意，这是六戒，再加上啊色声香味触法，这六尘又是六戒，再加上眼识耳识鼻识舌识身识意识，这又是六识。这三类一十八戒，这十八戒这六识是从这六根六尘中间呢生出来的，这叫六识。这眼识耳识鼻识舌识身识意识，这六根对着六尘中间呢这生出的六识，这个识就是以分别为意，根呢是以生长为意，尤其啊它生长在我们身体上，生能这叫六根。六尘呢，这尘是依染物为意，不洁净，这就叫尘，不清净。这个染物，染物什么呢？染物在这个六根的根性上。在这个六根对着六尘相对的时候啊，
就生出一种识来，眼睛看见色，就分别这个色是好看和不好看，欢喜这个眼色，不欢喜这个眼色，生出一种分别心。而听这个声音也是，听这个声音好听和不好听，或者欢喜这个声音，或者不欢喜这个声音，生出啊种种的分别心。那么这就叫耳识，生出这种分别心，这就叫耳识。鼻，这鼻嗅香和臭，这个香臭这两种尘啊，分别这是香的东西，是臭的东西，或者自己欢喜这个气味，或者不欢喜这个气味，生出一种啊鼻识。舌是分别味道的，因为这个舌根对着这个味尘，就分别这个味，这个味啊是香味，是臭味，是欢喜这个味，不欢喜这个味。我们这个味啊和那个香，和那个香尘呢，鼻嗅那个香尘是不同的。这身根对着储尘，贪这个滑腻了，或者粗涩啊，或者欢喜这种储脚，或者要不欢喜这种储脚。这身根对着储尘，就分别生出一种分别这个储的储脚的这种识，这叫啊身识。而意根对着法尘，在前五尘色声香味触都是有形象的，是可以有所表现的，唯独这个法尘它是啊无形无相的，无所表示。可是虽然无所表示，也是啊在这个意根对着这个法尘里边生出一种分别心，于是乎啊也有一个识。这是啊六根对着六尘生出，中间生出六识，这叫十八界。这十八界可是啊虽然分开是十八界，那么合而言之啊也都是在这个如来藏性这个妙真如心里边呢包括着。恶难若如所明，眼色为缘生于眼识。恶难呢就好像你以前所明白这个道理是一样的，眼根对着这个色尘为缘，生出啊这么一种因缘，眼根对着色尘这种因缘，生出这种因缘来，那么又生于眼识，于是乎中间呢就生出了一种眼的识。此时为夫因眼所生，以眼为界，因色所生，以色为界。可是这个识啊
六根对着六尘中间生出这个识，这个识啊以眼为界啊，此时为夫因眼所生，是因为眼睛生出这种识啊，以眼为界，以这个眼根做它的界限呢，因色所生，以色为界，是因为啊这个色尘所生出这种的眼识啊，是以这个色尘做它的界限呢，恶难绕因眼生，既无色空，无可分别，总有汝识，终将何用？恶难，假设这个识，这个眼识因眼生，因为眼呢而生这个眼识，与这个色呀空啊毫无关系，所以呀也就没有色空的因缘，而有这个色眼识。不可分别，那么既然没有色没有空，也没有所分别，因为你要对着这个色才能有分别，或者你对着这个空也可以有分别，现在色也没有，空也没有，那么你有什么分别呢？是没有所分别的。总有汝识，你就算你呀假令算你有这个识，欲讲何用？又有什么用处呢？你要它来做什么用呢？没有什么用处啊。如今又非青黄赤白，无所表示，从何立戒？你这个剑，眼看这个剑，你眼看见呢，这个色能生出一种识，你这个能见这个剑也不是青黄赤白这种的颜色，也没有所表示，无所表示，不合理解，你在又从什么地方立出这个界限呢？要因色生，假设你要说啊，这个眼识啊是因为色而生的，要因色生，空无色识，如是迎面云何识之是虚空性？你要说啊，你这个眼识是因为色尘而生出来的，这个眼识啊空无色识，在这个空什么也没有的时候，如是迎面，你在那个时候你没有所分别，你的识就应该灭了，云何识之是虚空性呢？你怎么又能知道它是虚空的性呢？你能知道这是虚空的性，你这个识还没有灭呢，也没有灭，你这个识是从什么地方来的呢？你说从色这生来的，到空的时候没有色了，那么这识也应该没有，但是现在也不是这样子，到空的时候嘛，你还知道是虚空，你知道是虚空，你这还有识啊，你这个识也没有灭，绕色变时，如以识其色相千变，如识不浅，借从何理？你说
因为闪生了眼识，如果这个闪有所改变的时候，如以失其色相千变，你呀也知道他这个色相千变了，这个色的形象千变了，如实不迁。可是你这个眼识没有千变，借从何理？那么你如果要从这个色声色改变了，你这个识也应该改变，但是现在这个色改变了，你这个识可没有改变。既然你识没有改变，没有跟着这个色去改变，这个识的界限又从什么地方立呢？你应该这个识从色生啊，应该在色那方面立界限了。现在色改变了，你识也没有改变，没有跟着他去跑，那么究竟你这个识的界限在什么地方呢？从变在变，界相自无，不变在恒，既从色生，应不识之虚空所在。啊，从变在变，你要说是前边这说是这个识不变，你如果说这个遇到这个色变呢，这识也就变了，界相自无，所以呀、啊、也没有个界相啊，它随时变动的，所以没有界相，界相自无。不变则恒，如果不随着变的话，就是永远存在的。既从色生，既然说是这个识是从色生出来的，应不识之虚空所在，从这个有相有形象生出来的这个识，他就不应该啊知道虚空所在。虚空在什么地方他不应该知道，因为他的界限在这个色色相上，有这个色指的东西上，那么在有色指的东西上，他有这种事，他不应该知道虚空的。那么虚空在什么地方他不知道的。绕间二种眼色共生，合在中离，离在两合，起星杂乱，云何成界呢？要见二，假设你要说是啊，他这个识啊也变也不变，一变一恒，你要这样讲，眼色共生，这个眼根对着这个色尘两种啊生出来，两种啊一起生出来，合在中离。可是啊，两种共同生出这个识合在中离，你有两个合到一起的话，中间它一定得要有一个缝，因为它不是一个整个的。你是啊，眼睛也生识，是这个色尘也生识，那么色尘是无知的，眼根生出来是有知觉的，色尘生出来是无知觉的，那么一个有知觉一个无知觉要合到一起的话，因为它不是两个，不是都有知觉的，也不是两个都不是有知觉的，那么既然这样子，
合到一起的时候，中间一定要有个缝子，要离开一个缝子啊。离在两个合，要是如果离开这一半根是一半尘，也是一半呢有知觉的，一半没有知觉的，那么要离开的时候，他又要啊离开，那么以这半根和半根相合，半尘和半尘相合，这又变成两合了，离在两合。提性杂乱啊，这一种啊讲法，这个提性就乱了啊，就不会有一个系统的。所以云了何成戒，阿弥陀自己本身这个界限的分别不清楚，怎么会再有这一个实的界存在呢？也是没有界限的，这个界限也不能成立的。是故当知眼色微缘生眼识界，三处都在眼与色即色界三，本非因缘，非自然性。因为这个，所以你恶难呢应该知道。知道什么呢？知道这眼根对着色尘互相为缘，互相啊来借重，互相啊为缘，生眼识界，中间呢就生出一个眼识的界来。三处都无，你详细追究这个道理呀、啊、三个地方都没有处所，没有一定的处所啊。在眼与色呀，这个眼识和色尘呢即色界三，和这个色这种界限，这三种就是眼根而眼识啊，色尘这三种啊本非因缘，本来不是因缘所生的，也不是自然所生出的。这是如来藏妙真如性的表现而已。最后一句话，知处当是因什么什么什么，三处都无，在因以塞以塞界，这个本来是塞界，是这个阴界，他们叫塞界和阴界，所以随便都可以。这儿呢，它这个地方啊，都不太重要的。总而言之，就是它眼。眼根和这个眼识和色尘这三种啊，这就有三个界限。眼根是眼根的界限，眼识是眼识的界限，色尘是色尘的界限。这三种，这个眼根和这个眼识和这个色与色界三，这个与色界三呢，还不，这是文法上的关系，不怎么重要的。这就是文法，它怎么样加上一个这个眼色字，它这还是四个字一句的，不太重要的。恶难又如所名而生为缘，生于耳识，
恶难，你这个你平常也知道的，这个儿根和这个生辰互相为缘，儿有这个儿根听见这个生辰就互相呢发生一种因缘，这种因缘呢发生了之后就生出一种耳识了，有这个耳啊就又生出一种分别性，这叫耳识。此时为夫因耳所生，以耳为界，因声所生，以声为界。你说这个识啊，这个识它是啊，可是因为耳朵生出来的叫耳识啊，以耳来做它的界限呢，是因声所生出来的，以声尘做它的界限呢，你说是因为什么生以什么做它的界限呢？这是争起争问的恶难呢，看看他的意思怎么样。可是恶难呢也没有话讲，因为对于这个道理呀、越讲他越觉得不明白，所以呀、也就不敢讲话了。释迦牟尼佛又说叫了一声恶难，说恶难呐、要因而生动静二相，既不现前，根不成知，必无所知，知生无成，实何行谋？恶难呐、要因耳生，假设你要说这个耳识是因为耳生出来的，在耳生出来要有动静二相，或者有动的声有静的声，有这两种的相貌，既不现前，可是这个动静两种的相啊，当着这个动静二相没有现前的时候，根不成知啊，单单耳朵啊他没有知觉，他不知道的，必无所知，那么一定这个耳朵啊不能知道这个有这种生辰，因为动静二相啊既然没有呢，已经没有生了，没有生了，那么一定无所知，知上无成啊，这个知都不能成，识何情貌？那么你这个识在什么地方来呢？识又是个什么样子呢？这识也是没有的。要取耳闻，无动静故，闻无所成，云何而行洒骰除尘，名为十界，在儿十界服从随力。要取耳闻，假设你说这个耳朵啊不是因为耳生出来的，但是是因为耳朵有闻性，所以呀、这个识啊在这个闻性里生出来的，无动静故啊，这个耳闻呢要是没有动静的时候，闻无所成，你也没有听，没有这个声音，动声静声没有的时候，你也没有所听见，听不见什么，见听不见什么，闻无所成啊，这个的闻这个名目也不能成立的，云何而行啊？你怎么可以说这个耳朵这个形象洒彩除尘，这个耳朵你可以呀、掺杂上这个洒尘啊，与这个洒尘发生接触啊，这是没有的，
名为实践。你要说这个耳朵夹杂这个色尘和这个尘界接触了，名为实践，这算一个耳实践啊。在耳实践服从随力呢，你可是啊，你这样讲，那么这个耳实践倒是从哪一边立出来的呢？是从耳这边立出来的，是从那个生尘那边立出来的呢？啊，它一定要有一个，从哪一边呢？你这现在是从哪一边立出来的呢？啊，不从谁立？要生于生，是因生有，再不观闻。无闻在王生相所在。你要说啊，这个耳识是从这个声音生出来的，识音生有，这个耳识界是因为这个声才有这个耳识界。再不观闻，无闻在王。那么你要是啊没有闻的时候，也没有闻的时候啊，这个也没有这个识，也没有这个声了。没有闻就没有声了，没有声，那么这个识也亡了。啊，声相所在，这个声相，这没有闻呢，这个声相。没有闻，这个闻亡了。既然没有闻了，这个闻也就亡了，没有灭了。闻既然灭了，那声相所在，这个闻相都闻性都没有了，你这声相也没有了，你就没有声了。因为什么没有闻呢？就因为没有声。没有声，所以呀、你又怎么会有个识呢？又会有个闻性呢？识从声生，徐声音闻，而有声相。闻音闻识，识啊，这个识你要说它从这个声音生出来的，徐声音闻，我可以啊这样说，说是啊这个声音就因为啊闻性而有的，而有声相，也就生出这一种的声相。可是要这样子啊，这个闻应闻识，这个闻性啊也应该闻识，听到自己这个这个识的是个什么声音。因为你说这个识是从声生出来的吗？那没有声也就没有识了。你现在因为你闻到这个声，你闻到声也应该呀闻到这个识。闻非界，闻在同声，识已被闻，虽知闻识，绕无知者终入草木。不闻非戒，那么你这个识啊，因为生生出来的，有生才可以有识，而没有生就没有识。如果你要听到这个生，就应该听到这个识啊。不闻非戒，你要不闻呢，
不闻见这个实，他就没有一个界限。闻哉同声，如果你要能听着，听着也就是声嘛，也就不能叫实了。所以啊，闻哉同声就是一个声，实已被闻，这个实一定被闻了，随之闻实，随知道啊，那个实才能知道这个闻实。那么实已被闻，这个实已经被旁人听去了，听了，那么又谁知道这个实又是谁的呢？啊，这个实又是谁呢？实已被闻，虽知闻实，谁又知道啊？现在我闻到这个实了，这又是谁知道呢？要无知者，如果说是啊，没有人知道了，没有，再没有另外一个实啊知道这个闻实的这种的情形，终如草木。那么这个你就闻到实，这个闻也等于草木无知一样的嘛，啊，所以这个道理也都不成立。不应声闻，杂成宗戒，戒无中位，在内外相，复从何成？可是啊，你不应该呀、啊，这个声又闻声，杂成宗戒，这么杂乱无章的啊，一点也不清楚的，把这个界限也搞得不清楚了。界无中位，这个界限没有哪一边，没有一个目标啊，没有一个中立的位置，在内外向的，内向外向也没有个中间向，服从何成啊？那么这个实的界限到从什么地方成立的呢？没有地方成立的，所以这个实没有界限的。是故当知，而生为缘，生而识界，三处度则而欲生，即生界三，本非因缘，非自然性。因为这个，所以你恶难应该知道，这个儿生为缘呢，这个儿和生这种因缘是互相生出这种因缘，又生出一种儿时的界限，三处都无啊，儿时界，儿跟这个界和这个生尘的界，三处都没有一定的处所。继而欲生，继这个儿根的界限，与这个生尘的界限，与这个有声音这种的声音的实的界限，这个这三种的界限呢，界三本非因缘，本来也不是因缘，也不是自然性，也是从如来藏妙真如性啊的表现而已。恶难又如所名，一相为缘，生于彼时。恶难又如所名，你以前听过这种全称的教法，全称教里边讲
五阴六入十二处十八界，那么这个道理你都明白了。可是那时候讲的这十八界是度二乘人和这个外道所说的这个方便法门，现在我再给你详细来讲解这种道理，你不要着注到这种的法尘上，别相为缘。讲到这个鼻和这个香互相发生一种因缘，互相发生一种缘，由这个鼻闻这个香，由这个香就到这个鼻根上，这互相啊就有一种缘，有一种因缘生于彼时，互相因为有这种的因缘就生出来了彼时来。这彼时啊生出来了，究竟你说它是从什么地方来的这个彼时呢？到底有没有这个时呢？此时为夫因彼所生，以鼻为界，因香所生，以香为界。你说这种鼻识啊，它是因为这个鼻根生出来的，以这个鼻根作为它的界限呢，还是因为这个香尘所生呢？以这个香尘作为它的界限呢，什么地方是这个这种鼻识的这个界限啊？恶难绕因鼻生，载汝信中以何为鼻？为取肉形双爪之香，为取嗅之动摇之性。恶难要因鼻生，要是啊因为这个鼻根所生出这种的香尘啊，所生出来这种的识，由这个鼻根和这个香尘中间呢生出这种的鼻识，在汝心中啊，那么如果这样子呢，在你的心里边，以何为鼻？你以什么是你的鼻子呢？啊，你说这个佛在这个地方本来就是，这就是鼻子，他还问以什么为鼻子？大概佛的意思叫恶难说以眼睛为鼻子，或者以耳朵为鼻子。那么恶难呢，对这个道理没有了解，所以啊现在佛又问他以什么为鼻子。为取肉形双爪之相，是啊取这个肉的鼻子啊，好像两个爪在这个鼻子这个地方之相作为鼻呢。为取嗅之动摇之性，可是啊你取这个能嗅，有一种嗅觉啊，这么嗅，这有了嗅觉，这就有了动静了啊，动静了，之性，是以这个性啊做鼻子呢？要取肉形，肉质乃身，身之基础，命身非鼻，
明处即尘，鼻上无名，云何立界？阿弥佛啊，又对恶难讲，说是假设你要以这个肉形肉质，以这个肉形做这个鼻识的话，那个肉质啊乃身，这个有肉的这个这种的东西啊，这都是人的身体，身知即土，身所知道的呢，这就叫土，不叫鼻识，不叫鼻识，这是土了。名身非鼻，这个土这叫一个身，这不是它的名字，不叫鼻子。你得这个身，这个肉指的是个身，有所处的，这就是一种处尘，根本就没有一个鼻子的名义，鼻上无名，鼻也没有一个鼻子的名，云何立界？连个鼻子的名都没有，你怎么能给他立个界限呢？这佛就是不讲道理。你谁都知道他自己有个鼻子，现在他把这恶男的鼻子给弄没有了啊！他佛呀，没有问问恶男，说是你的鼻孔究竟是冲下是冲上啊？啊，问问恶男鼻孔冲下是冲上，没有问。那么我现在问问你们这个听楞严经这些人，你说每一个人的鼻孔是冲下是冲上？如果你要答得出来这个问题的话，这也当啊一个月的总考啊合格了。你要答得出，答不出的时候呢，还是像那个舍卫国似的，像那个石罗发城似的一个样。所以呢，这个鼻人的鼻孔究竟冲下冲上呢？要取嗅之，你要是啊取他这个嗅之，又如心中以何为之？以肉为之，即肉之之，原处非鼻。要取嗅之，你要除这个嗅角这种的知角性啊为你的鼻识，又有心中，在你的心里头以何为知？以什么算一个知呢？啊，以肉为知，说是啊以这个嗅香，你如果以这个肉做你的知，在肉之知，原处非彼，肉所知道的这个名字叫处，不叫一个彼，非彼，这不是不是叫鼻子的名字。以空为之，空在自知，肉应非脚，入世灾应虚空是如，如身非知，今日恶难应无所在。恶难以空为知，譬如你说以这个虚空为知啊，这个空呢，它这个虚空啊是讲啊接近鼻孔啊，这个虚空，这个空，所以在这儿啊，在这个鼻孔啊和这空气相接近呢，这就是这个鼻识。空即空在自知，
空它如果要以空为知，空它自己知道它的空，空才自知。肉应虽讲，那空你以空为这个彼时，那空它知道它自己本身，你这个肉啊就不应该有所知觉。入世在因虚空是如，因为这个你说这个时啊是虚空，又是虚空生出来的，要如果这样的话入世在因啊，就应该啊虚空是如，虚空就是你恶难的身体。因为什么呢？你这个时在虚空里头嘛，这虚空知道它虚空的本身。如果你自己不知道这个时和这个时也没有什么关系。如果你要是知道这个时，你认为这是一种分别的时，那你的身体就应该呀也是虚空了。如身非之，你身你是虚空，那么你这个身体呀就应该不知道啊。如果是这样子，你这个恶难呢应无所在，你恶难呢根本呢就不应该有个站的地方啊，应该没有你站的地方，你是虚空啊。以香为之，之字属香，何欲于汝？如果你要是以这个香啊香尘，说你这个鼻识啊是从香尘生出来的，之字属香，那么既然是由这个香生出这种知啊这种的识啊，那么这个识也就属于香而不属于你，那么又与你有什么关系呢？何欲于汝？与你没有关系啊。绕香嗅气，必生汝鼻，在彼香嗅二种流气，不生一览，即沾檀木，二物不来，如自嗅鼻，微香微嗅，嗅即非香，香应非嗅。这个香本来香臭，那么这个字可以读嗅，也就和那个有嗅角那个嗅是一样的音，这个字也可以读臭也可以读嗅。嗅啊在这儿呢，这就本来应该读臭，不过这个臭啊一说出这个味道，大家就有一种呢这种感觉啊这个味道不好，所以都是读嗅好。绕香嗅气啊，或者这个香的味道，或者不香的味道，对着骨气，必生汝鼻。你一定说是啊，这个味道是由你鼻生出来的，在彼香嗅，就是说那个好的味道、香的味道和不香的味道，二种流气，这两种的这个气味，不生一览即沾檀木，就不应该呀生到这个一览。这个一览呢，是一种树，这种树呢是最臭不过。就好像什么那么臭呢？
就好像那个死人呢，那个尸首在热的天呢摆到那儿，或者三个礼拜五个礼拜啊，那个这个人的尸首臭的很远很远的，这种木头呢出那种的味道啊，就和那个腐烂的尸首啊那个味一样的，是最臭的一种木头。它这个开花呀、开的红花，这花呢非常美丽，可是啊这种花人要是吃了这种花就很快就死了，它的毒的性质很大的。所以这种木头旃檀木，这个旃檀木啊，就前边我讲呢也叫牛头旃檀，据说出在北俱泸州。这种旃檀香的木啊，一点着就可以香40里，40里地都闻见这种香。这个旃檀木有的时候也和这个依兰呢生到一起，这种东西生到一起。如果有旃檀木啊，这个依兰这个臭气就没有了啊。这也就是啊，臭到极点就该香了，香到极点就该臭了。所以呢，那大依兰树啊是臭到极点的，一有旃檀香木啊，就把它闭住了，把它那股臭气给避开了。好像啊，这俺们这个人呢，这个地方就是恶人，就等于臭气一样，大家都有臭气。这恶人里头又有个善人了啊，把这一些个人呢都给影响啊变成善人，咱们也就等于啊有旃檀香气一样的。所以这个物极必反，否极泰来，什么事情啊快到极点就该好了，好到极点又该坏了啊。你好像俺们现在这个世界，一般人呢说发明科学发明的东西多了，等发明到极点不是吗，这个世界也坏了，就没有了，那该坏了啊，坏了然后这个人又都什么也不知道了，什么也不知道，然后再发明知道东西多了又该坏了，这个世界就是这样子循环的。即旃檀木，二物不来，这两种的香和嗅，这两种的气味的这两种的物的气味不来，如自嗅鼻，你自己呀嗅你自己的鼻，为香为臭，是香啊是臭啊啊，嗅即非香，这个味道不好就不是香，香应非嗅，如果要是这个味道好味道就不是这个臭气啊。要香嗅二俱能闻啊，这记录一身应有两鼻，对我问道有二恶难，不为如体。要香嗅二俱能闻者，假设你要说这个自己闻自己也可以闻到香，又可以闻到臭，这两种啊都可以闻得见的，载入一身啊。那么你现在一个身呢就应有两鼻，你应该有两个鼻子。为什么呢？你闻这个香，前面那不讲吗，香就不是臭，臭就不是香啊，臭应非香。你如果说一起闻见了，那么你就应该有两个鼻子。为什么你一个鼻子可以闻两种的味道呢？嗯，对我问道，你现在呀对着我问
这个佛法的有二恶难，应该有两个恶难。你有两个鼻子吗？两个鼻子也就应该有两个恶难，虽为如体，这两个恶难哪一个是你的身体呢？